加我姐妹。晚上吃了一碗，哎，就是宝鸡有一个现在有个酸汤面皮儿，就是那个浆水的，还有西红柿鸡蛋的那种面皮儿也挺好吃的。对，玩梗。我今晚就吃了一碗面皮儿。我点的外卖浆水的，还有西红柿鸡蛋的，挺好，真的很。如果你爱吃酸的话，你会觉得很好吃。你在国政的话，我不知道能点到不？你可以搜一下，你可以搜。他在高新开着嘞，欢迎家风。宝泰老区也有，宝泰老区有那个浆水面皮儿，就是累的。谢谢太阳灯牌，太阳，你把女朋友哄睡着了，又来我直播间了。啊，那可以，那可以。哦，对对，我忘记了，你说你们家最近装修，得把你安排到酒店了。你要在酒店待几天啊？你要一直在高新这边的话，下周咱可以约。我下周咱们可以约一下。我怎么这么多哈欠？对，欢迎大家。看我里面有小心机。这学英语感觉比较忙，他考什么？考英语4级嘛？考4级嘛？不行，我这个状态，我感觉我给不了大家情绪价值，我好乏呀，气血不足。明天让我爸妈给我抓点药，我困的，好奇怪呀，怎么比我平时就是从托管回来在直播还累？我天天在家歇着嘞，这2天。没有录。欢迎钢筋混凝土。就有点困，正常哎。我最近接了3家探店，下周去拍，下周好好去拍探店。他要当英语老师是不是？欢迎农民哥。还是放好吧。谢谢墨鱼的点亮粉丝团。你对象不要你了，你对象不要你了。欢迎1904，你看的还挺开的。对，这个唇釉我之前给你推荐过，丝芙兰的热情粉05号色，丝芙兰的热情粉，100出头也不贵，在那个天安汇丝芙兰就有呢。对，男人这个就是嘴硬，光是个嘴硬，中文不要他，你看他急呀不？抖音估计我不知道有没有，你可以去天安汇就有，天安汇那个丝芙兰就有。这个特别好看，这个甚至不需要你打底，它就抹上去，你看。我没抹匀。你看。对。那样就是很润的感觉，它是薄荷的味道。
薄荷味儿，抹上去嘴巴是凉凉的。对，颜色就是适合素颜，也适合就是你不化妆的时候抹一个这个体，就是感觉你的就有精气神了。我好烦呀，我感觉我现在能秒睡。我一下播，我感觉美瞳一摘，妆一卸，我就秒睡着了。欢迎神秘人，欢迎宗介。不行了，不行了，我这个状态播不了，真播不了了，兄弟们，我先睡了，我先睡为敬了。怎么鼻涕都下来了？谈对象能老10岁？你说是你对象让你老了10岁吗？你吃胖也是因为你谈对象，你老了也是因为你对象。你俩这不是正缘吗？啥都怪你对象呢，我就不爱听那话。行人肉吗？好亮。欢迎怎样？我下播了，不用欢迎了，宝宝，我下了，我真困了。我明天穿啥呀？我在想，明天整啥造型？明天再说吧。拜拜，各位，下播了，下播了，晚安。晚安。我穿衣显瘦，腿也有肉，我就是这样的身材，因为骨架小。拜拜，晚安，晚安。早点休息吧，晚上的梦里面能梦到我。哈喽，笑死我了。